嗨，你有什么好不开心的？输了排位，我们明天打回来。恋爱失败，我们就好好爱自己。生活本就没有一帆风顺，总会经历点风风雨雨。后悔和教训总比寂寞来得强。人生就像辆火车，火车永远是朝前开的，去哪儿其实并不重要，关键在于窗外的风景。等到站了，你就会发现，其实这个世界既不黑也不白，而是一道精致的灰。有人竟说这个黑白之间没有色彩。